然后他们三个弱女子跟他搏斗，因为厨房里有很多刀具嘛，他们就拿起了这个跟他搏斗，但是也很难抵挡他，他毕竟挺孔武有力的，但是他们还是最后把他打晕了之后，他们就开始往外拼命的跑。当然，很多观众说这有 bug，你把他直接消灭掉吗？但是嘛，电影嘛，就是，然后他们就三个就往外跑。跑跑跑的就跑到院子里了，但是跑到那儿，他们发现没有手机，然后他们又折回来去那个格子里去，抢手机，拿着手机接着往外跑。可是跑的过程中呢，就是手机就滑落了。当他们躲到一个粮仓的附近的门前的时候，发现没有手机，他们没有出去。但是同时呢，因为这个手机被打出来之后，它的信号就出现了。大家可能还记得有那个酒保黑哥，那个黑哥他其实一直在用这个手机在监视这个他的前女友，他发现没有了，位置共享没有了。这时候突然出现了，哦，他就开着车过来了，开着车过来的这个时候呢，就在他开到这儿的时候，他觉得这地方挺阴森的。就在这时候，Steve 拿着枪从那个屋子里就出来了，啪啪的打枪，这一咻咻，好，黑哥害怕了，说这地方太危险了，就走了。哎，但是三个姑娘怎么办呀？她们也听到了枪声，她们就躲起来了。但是呢，这个 Steve 毕竟熟悉这个道路，他一直在找他们，然后又让他给找到了他们的踪影。然后这个三个姑娘又接着跟他肉搏呀什么的，最后呢，把他的枪抢过来了，然后就给了他，噗噗。那他到底，这里就说明好像就是，最后他还是微笑着，应该是死去了吧？总之就是没有构成危险了。然后三个姑娘就坐在那喘气，然后还说好庆幸啊。可是就在这个时候，他们不知道，其实那个 Steve 的那个金发妻子和那个小辫男，他们来了，他们先进了别墅。发现了别墅地上的血迹呀，和搏斗的痕迹，他们就明白了。然后他们就到院子这个很大的这个丛林来找寻 Steve 和这三个逃跑的姑娘，然后又听到了枪声，循着声音他们就来了。然后这三个姑娘惊魂未定，一回头，金发妻子就向他们走来了，就说是你们把他杀掉了吗？是吗？